Hello， 欢迎收看网络版的《现代启示录》，我是怡婷，我是 Angela。讲到慈禧太后啊，好像她在历史上给人的形象都是一种女强人。不过，这样女强人，她似乎嫁给了一个无能的丈夫。其实慈禧太后呢，她的老公呢就是咸丰皇帝。那咸丰皇帝呢，其实在历史上只要有一个三大爱好，他第一个爱好是诗词，再来是美酒，接下来就是女人。所以其实他对于历史上来说，他定位是有一点不务正业的。而且啊，听说当时他好像对内改革都算是蛮积极的，不过好像遇到外敌的时候就软掉了。他一开始其实也蛮想要做一番事业的，但到后来外强去入侵的时候呢，他居然就逃掉，逃到热河去避难，把宫里所有的事情就交给了奕欣去做处理，这样子。那其实我们就蛮好奇，如果当时当皇帝的是奕欣，那后面的大清王朝历史会不会改写呢？1850年，道光皇帝的皇四子奕主继承大统，年号咸丰，是清朝最后一位掌握实权的皇帝。68岁的道光皇帝在圆明园因病驾崩，皇子、阿哥、文武百官聚集乾清宫，恭起菊匣，宣布立储密旨。奕主用软实力挤下允文允武的奕欣，成为大清天子，却没料到过世的道光皇帝留下自古未有的一侠双玉，让兄弟情分就此决裂。你传就好好的传给咸丰就好了嘛，结果没有想到又特别呢，在这个遗诏里面还说到呢要加封这个奕欣，所以这样子就会形成一个问题啊，就是奕欣有才能是大家知道的，然后道光偏爱他也是知道的，那你现在位置都要传给我了，结果你还是放不下奕欣，所以当然咸丰就不喜欢这个奕欣。心里满是疙瘩的咸丰，在奕欣的亲王封号上特意选了恭这个字，有尊敬、尊行、谦和之意，拐个弯警告奕欣，对我恭敬顺从才能保住荣华富贵。事到如今，奕欣也只能俯首称臣。处置好竞争对手后的咸丰，这下子放心地举办选秀大典，充实后宫。1852年，17岁的叶赫那拉氏，也就是我们熟知的慈禧，通过选秀顺利入宫，成为咸丰皇帝的兰贵人，天天往即将成为皇后的甄贵妃宫里跑。她博的不是姐妹情深，而是一个爬上龙床的机会。1854年，19岁的兰贵人招封一嫔，根据清代记载谥号字义的册籍《红称通用》的解释，意满文为端庄文雅。原来在咸丰皇帝的眼里，一嫔是一位美好心善的女子。慈禧这个女子最特别的地方是，她跟慈安有一个很大的不同，是慈安呢很端庄，但是很无趣。那慈禧既可以陪他批阅奏折，又可以陪他去听戏，又可以陪他进行各种的娱乐，所以其实咸丰才会这么的喜欢他。1856年，奕嫔生下咸丰皇帝的长子，初为人父的咸丰第一时间赶到储秀宫探望这位立下大功的女人。慈禧虽然出身官宦之家，但是从小就家道中落，进宫后获得咸丰的宠爱，诞下了皇长子，也就是后来的同治皇帝，才母凭子贵成为了皇贵妃，所以她非常重视得来不易的权位。慈禧太后呢，她本身呢是粗通文墨，但是呢她的政治敏感度非常高，而且呢应该是很聪明，所以到了咸丰皇帝晚年呢，一方面呢咸丰皇帝自个儿身体不是很好，另一方面呢好像咸丰皇帝呢他遇到了很多在内政外交上的挫折，所以他出现这种代政的情况。那么很多时候呢，就是慈禧太后呢帮咸丰皇帝呢代批这个奏章。咸丰他自己的这个能力并没有很强，但他所要处理的国事却非常的乱，非常的多，有所谓的内忧跟外患。那内忧呢，就是太平天国，
太平天国之乱，那外患呢就是英法联军，所以这内忧跟外患在他的这个咸丰朝里面啊，是让他几乎是抬不起头来，他不知道该怎么样处理。所以后来等到这个英法联军打进来的时候呢，他是干脆就逃到这个热河去避难去了，表面上好像就是到行宫去啊巡守啊干嘛的，但其实就是逃亡。他是心态是这样，他把所有的事情都留给他的弟弟，让恭亲王去处理。那他自己呢，就到处的去玩乐了。因为你只有纵情声色，才能够忘掉这些痛苦。可以讲，咸丰也是一个好色的这个帝王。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呢，他底下有所谓的江南四春啊，但是江南四春呢，就跟他一起玩乐就对了。那从这里来看呢，咸丰皇帝啊，就是声色犬马的皇帝，他并没有真正的为他所处的那个时代，跟他所面对的一些问题提出解决的方式。圆明园的四春皆是仙步金莲的小脚美人，传闻咸丰皇帝晚年喜欢上汉族女子，夜夜风流，导致龙体九虚，乐极生悲的咸丰皇帝看到红艳艳的血，才惊觉他这位真龙天子并非万岁万岁万万岁，而是年届三十就大限将至，偏偏唯一的儿子载淳还不满六岁，孩子很小，然后他自己要过世了，然后母亲又是壮年，因为慈禧那个时候26岁，其实是那种年轻力壮的一个时代。那在过去的历史经验来看，就是子幼母壮的话，那这个国家可能会变成大权了，就落在母后的身上。咸丰呢，曾经几次考虑啊，就是要杀掉慈禧，因为这个有潜力可循嘛。汉武帝就是这样做的，把钩弋夫人给杀了，但他想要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可是他又舍不得，那舍不得杀他呢怎么办呢？只好用大臣托孤的方式，八大臣托孤，也就是说各方势力要来牵制他。咸丰他在后世的安排上面其实权力平衡是做得很好的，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其实咸丰他是完全不信任这个奕欣的嘛，然后奕欣又被留在北京，事实上是远水救不了近火的。但是呢，其实咸丰也会担心说这个顾命八大臣会不会危及到统治皇帝，所以他留了一个后手给这个两宫太后，所以他就做这样的一个设计，八大臣、东西宫、两宫皇后，而且必须要三方用印，你要用印出去的时候，这个命令施政他才能够去做，好，这是咸丰后来他所留下来的一个想法，他觉得这是一个解决的方式。现在呢，咸丰皇帝驾崩了，那么这个孤儿寡母小皇帝不到六岁，那么两宫太后毕竟对于这个政治呢不是非常的熟悉，所以肃顺的这个八个顾命大臣呢，当然态度上比较嚣张。面对能掌天下生死又坐拥荣华富贵的大清政权，顾命八大臣一步也不想退让，他们决定要给懿贵妃一个下马威。载淳登基，顾命八大臣特别选了有幸运吉祥之意的祺祥二字作为年号，咸丰帝的皇后也被尊封为慈安太后，却独独漏掉懿贵妃，这明摆着就是冲着她而来。不过这也只是气气懿贵妃而已，隔天顾命八大臣仍按照大清祖制加封她为圣母皇太后，尊号慈禧，两方的政治角力战也逐渐白热化。八大臣之首的肃顺仗着人多势众，又是男尊女卑的时代，想强行架空两宫太后和小皇帝。不过慈禧也不是软柿子，可以任凭他人打骂的等闲之辈。你八大臣里面呢，有很多人是想要说，我就要干政，我想要拿到政权。你们两个妇道人家怎么会懂政治啊？就那种野心就起来。那野心起来以后呢，慈禧就想，我要保住这样的一个政权，我必须要去联合最有力的一个人。那这个人呢，就是恭亲王奕欣。可是八大臣他们也不是笨蛋，他们其实一直借故不回北京，但是呢，皇帝的灵柩还是必须要运回北京去嘛，所以呢，在这个慈禧他刻意的示弱的情况下，让八大臣误判说其实两宫太后已经接受了继承事实。传闻慈禧太后唆使太监安德海故意滋事被责罚赶出热河行宫，
让他偷偷的传讯给远在北京的恭亲王奕欣，而恭亲王奕欣收到两宫太后密旨，没有过多的犹豫，立刻奔赴热河。原来恭亲王奕欣和肃顺不和，1860年在第二次鸦片战争中，奕欣被受命为全权钦差大臣，负责清政府跟英法俄的谈判。就是肃顺建议咸丰皇帝把奕欣留在北京，借由外来势力间接除掉恭亲王，可惜没有遂了肃顺的意。想当年咸丰皇帝已哭谋得皇位，如今恭亲王奕欣同样用眼泪打响政变的第一炮，在奔丧的名义下面见两宫太后商定事宜，并先一步回京笼络驻扎在北京天津一带的部队。另外，咸丰朝顾命大臣森格林沁和军机大臣文祥等人被顾命大臣排除在最高权力之外，也是非常不满，于是纷纷投向慈禧太后这边，联合发动政变。所以呢，就在护送这个大行皇帝，也就是咸丰的灵柩的这样一个前提之下，最后呢，这一个他们的王公大臣的车队还是从热河出发了，然后出发到一半的时候，奕欣的军队就来，看他的霹雳手段是非常的迅速的，就发动了政变。当然，他是联络了恭亲王奕欣，还有呢这个醇亲王奕轩，奕轩的福晋呢，也就是慈禧太后的妹妹了，所以跟他来说是至亲。所以这一场政变呢，就把八个顾命大臣一网打尽。顾命八大臣极为讽刺的官名，这八人连自己的命都顾不好，又如何执行咸丰皇帝的托孤一命？慈禧太后花不到两个月的时间，就用血腥政变让八大臣之首肃顺为咸丰帝陪葬。早知如此，当初若不苦苦相逼，也许这八人还能富贵一生。